窗外滴滴答答的雷雨声，现在要听到滴滴答答的雨声。现在是天色是昏暗的，还有雷声，雷声隆隆隆，断断续续的雷声。这是久违的雷雨啊，希望能够解除旱象，希望能够解除旱象啊。已经好久没有下雨了。这一种叫像样的雨啊，好久没有下了，应该超过1年有了，没有这样像样的雨。OK，拜拜。